哈哈，朋友们，吃肉就吃狠点的。哈，朋友们，前两天帮人家去杀牛，拿回来一块肉啊，这可不是偷的啊。今天我们来个烤肉串，哈哈哈，走。你有想法啊？来，朋友们，我们来个烤个牛肉串，牛肉大串，这个串够大吧？这么一大串，一会儿我们串完看效果啊，朋友们。就把这吧，没事。做一个大肉签子，所有的美食都是创造，那你一个人不得开心，不得快乐吗？进屋看串，就干，就造。大肉串来吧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这么大串你们能吃几串？哈哈，朋友们，吃肉就吃狠点的，整那小串给谁看呢？是不是？来吃就吃大的啊，小的我不吃。来吧，朋友们，撒点秘密调料。盐里头，咱们都不放任何其他调料，就用盐。快好了，哎，好了应该。熟了。哎呦，这太香了！这个烤肉那烤肉的，有我这狠的来一个。这玩意太香了，吃这肥的。啊，看这黄边，黄澄澄，金灿灿。看满足了，各种吃肉，朋友们，祝你们多吃肉，祝你们身体健康，小狗受不了了。哈哈哈。